你是不是有时候会有痰卡在喉咙咳不出来的感觉呢？今天教你一招，可以简单的让痰比较容易排出。你可以先准备一个热饮，因为呢，像冬天比较干燥，你的气管功能都会下降，它可以润喉，然后让气管扩张，有助于痰的排出以及鼻涕的排出。那如果你已经试了这个，还是觉得痰排不出来的话，你可以试一个 ACVD 呼吸法。首先就是站立放松，双手分别放在胸口跟肚子上，用鼻子吸气的同时呢，嘴巴吐气。那重点是要感受胸部维持不变，然后只有肚子在做起伏。接下来就进入到第二个阶段，保持上半身放松，将双手可以自然的放在腰部，然后呢，用鼻子吸气，吸气的同时就会感受到肚子的扩张。吸饱之后憋3秒，再慢慢的把气吐出，重复刚刚这个过程6次。那再来就是最重要第3步，张开嘴巴，然后用力的哈出气来，可以先2、3次小力的哈，然后再最后一次大力的把痰咳出来。